生的反义词是什么？死。死。对。就你说的无路可退呗。但生还有一个反义词叫熟。对。所以你这人是一个很生硬的人，你就一根筋。我要是跟他母亲之间的问题不解决，我就是剩个死。而且他母亲这问题还必须他去解决。你是单一思维的人，你必须换一个想法。所以就像刚才你所说的，在常人眼里就认为生的反义词就是死，在吃货的眼里生的反义词就是熟。你现在就差跟这个家庭的熟络。你第一，你要认识清楚，你所嫁的这个男人是个好男人，但不够勇敢，你认可吧？第二，你今天哭得稀里哗啦，你很痛苦是吧？我特委屈。对，你现在感觉到有多痛苦？他母亲当初被他偷掉户口本跟你结婚，他的母亲的痛苦跟你是一样的。人家养了多少年的儿子，你来了一年多就把我的儿子掳走了，他的痛苦跟你的痛苦是一样的。就像将来你的女儿偷户口本跟别的男人结婚，你的痛苦跟今日也是一样的。从某个角度上来说，你们应该有彼此了解的基础。你要是不信，你跟他母亲一聊聊，哎呀，你这儿子呀，结婚之后不尊重我，不为我着想，现在我跟他结了婚之后，我才能理解当初我们做了多么不应该的事情。我们偷户口本同样是不尊重你，你们俩就可以聊得起来了。所以第二步要做的不是去买菜做饭，那是第三步的事情。第二步最需要做的是给他母亲下台的台阶，一家三口郑重地去家里赔礼道歉，接着才是买菜做饭的事儿。先认错不丢人，明白吗？明白。第三点，不管如何，即便是跟他母亲和好了，也要有独立生活的勇气，而不要以为和好了我就可以依靠老母亲。就这样。我觉得一个成年人完全有权利来决定自己是否结婚和和谁结婚，任何一个另外的成年人都不能以任何的方式来阻止他们在一起，这大概是一个有法律精神吧。再回到中国人本质所说的爱，我们谈到最核心的爱，父母对子女的爱，就是放开，是为了放。